选择吧，观察者。时间不会等你。这句话结束的瞬间，阿仁眼前的荧幕闪烁了一下，画面从讯息页面自动跳转，进入一个从未见过的操作界面。背景是一个缓慢旋转的地球，但上面布满了红点，像是即将引爆的信号。一个个亮起的节点，像是在提醒他，每一秒某处都在接近临界。阿仁本能地伸出手，触控荧幕，不是。他的这台老笔电根本不是触控式的，但画面就像听懂了他内心的选择。一个区域自动放大，那是高雄，画面里是某栋大楼的结构图，快速闪过，然后停留在地下3楼，并浮现一行小字：Node 07讯号异常，等待授权连接。阿仁吸了一口气，仿佛这键一按下，就再也无法回头。他手指紧握，按下了 Enter。房间的灯闪了一下，耳机里突如其来响起机械声。一个女生开始倒数：同步启动中，请确认生物识别。观察者 ID 阿仁，配对成功。然后是低频轰鸣，像从地底深处传来的回音。他感觉脑袋里有什么东西被启动了，一阵晕眩袭来，像是被人硬拉进某个频道，身体还坐在椅子上，但视线已经不属于这个房间，眼前变成了一条漆黑的隧道，而他就站在入口，耳边传来一个声音，不确定是从哪来，像是有人站在他后面，轻声问道：你还记得你第一次听到那个声音是什么时候吗？阿仁猛地转身，什么也没有。他张口想问，谁在那里？但声音仿佛被什么东西吸走，回音来不及形成，就消失了，只剩下自己的呼吸声，在黑暗中震动。墙边的灯一盏盏亮起，像是在引导他前进。在地上，阿仁看见一个熟悉的东西，是一支旧录音笔。那是他以前在地方新闻工作时用的工具，没想到会在这里看到。他捡起录音笔，它竟然自动播放了一段录音。如果你能听到这段讯息，代表你已经被选中。这世界在找的不是预言家，而是引爆者。他的脸色瞬间煞白。这时，画面闪回一幕：7月4号地震发生前一晚。但那个画面不是他此刻的现实。阿仁坐在公司加班，但那晚他在监视器里亲眼看见了不该存在的画面。他只是一直不敢相信那是真的。荧幕出现过红点位置，然后短短1秒内瞬间消失。他甚至一度怀疑那是视觉疲劳。这时手上的录音笔突然发烫，像有什么东西被触发。墙壁自动打开一道缝隙，一张地图用投影方式显示在墙面上。那不是现在的世界地图，而是未来地震图，中央标示着红色警告字样。23小时后，讯号穿透边界。阿仁的呼吸变急促，画面再次变动，红点从高雄一路延伸到了台中，整个中南部仿佛是某种震动源中心。阿仁抬起头，声音颤抖却坚定：这不是什么预言，这是排程，他们早就知道了，只是没人相信。在阿仁说完的那一瞬间，投影又跳了一格，新的提示浮现：历史链交错中，准备资料穿越，是否确认任务，进入7月5号的秘密。阿仁全身僵住。穿越，这是什么意思？这一刻，他突然想起那些片段，那晚大楼里某层楼的资料室，一个像他又不像他的人影，快速闪过。自己无意间录下的声音档里，曾出现过一句：如果我失败，就再也回不去了。那不是别人说的，那是他的声音。阿仁咽了口水，看着荧幕上的按钮，选择成为节点还是退出。倒数声再次响起，23小时58分12秒。他握紧拳头，如果一切是安排好的，那我选择改变它。
阿仁按下了成为节点，隧道尽头的门打开，强光袭来，自己像是被吸入光速的列车中，四周充满耳鸣与时间断裂的声音，像是什么时间长河正被迫带回。当阿仁再次睁开眼，希望是我的幻觉。他站在一间老旧报社的办公室，桌上是日历显示的时间，2025年7月3日。身边电话响起熟悉的主管声音，在话筒另一端，阿仁赶快出发。高雄某栋大楼地下楼层，有民众说听到奇怪的声音。阿仁心跳加速，这就是起点。也是他第一次接触闹的临期的时间点。他深吸一口气，拿着录音笔走出办公室。这时，阿仁看见办公桌上的便条纸，上面写着有些灾难并不是天灾，而是被执行的选项。倒数声响起，23小时56分43秒。我不是已经选择节点了吗？为何还在倒数？下集预告：7月3号的现场，阿仁穿越到事件爆发的前3日，他能否阻止地震的连锁发生？又会遇见谁？已经在等待他的到来。这次阿仁终于做出了选择。不过，这么精彩的影片，怎么可以少了音效呢？来到第一段，但上面布满了红点，像是即将引爆的信号。一个个亮起的节点，像是在提醒他，每一秒某处都在接近临界。阿仁这里用的是燃烧，燃烧是这个，是慢火持续燃烧的感觉，低沉，隐隐作响，像是压力正在聚集，因为燃烧，情绪的累积。爆发前的沉默，像是一根快燃烧殆尽的导火索，让民众感受到不安与紧张。到第二段，房间的灯闪了一下，这个闪烁的瞬间，我搭配了电流的声音，电流声会让人联想到危机接近、系统过载的感觉，也呼应了角色内心的不稳与紧绷，这种细微的声响也能让观众感受到环境正在变得不寻常，所以搜寻电流，听听看。这个都很合适。这个是比较科技的感觉。那我这边用的是这一首会更贴近那种突如其来的紧张感。最后一段，自己像是被吸入光速的列车中。这里我用的是咻的音效，用的是这一首。这是一种极快穿越空间的声音，能瞬间把观众从平凡拉进未知，并强化视觉的冲击力。另外，也可以搜寻光速，听听看。这边也可以使用光速，光速就象征着决断、跨越界限的感觉。这是主角突破的那一刻，不只能转场，更是一种情绪上的脱离与蜕变。整段音效设计其实是让观众听见情绪，从慢火燃烧到电流紧张，再到光速的突破，
这不是单纯的音效搭配，而是一段情绪旅程。记得，画面能说故事，但声音能让观众身临其境。好了，以上是这集的内容，下集更精彩。下集会介绍转场效果运用。如果你有其他实用的剪映小技巧，欢迎分享给大家，让我们在这个友好的环境中互相鼓励，共同成长，交流更多剪片心得。请记得订阅、按赞，这样才能收到下一集的讯息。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